好，我们接下来做下一个。OK， 下一个我们来用这个马路的影片。这个影片呢，它是 HD 的格式，所以这边的序列我们就是要选 HD 的版本。19201080，然后用1。OK， 这边记得把它选择 Microsoft ABI。这边呢，档案我就用原本素材的档案，按 OK。这个影片呢，它原本应该也有，看好像有声音吗？应该是没有，对，应该是没有。假设到时候你要去合成一个新的影片 ，OK。然后你不想用原本的那个画面的音乐的话，一样我们先把它 unlink， 直接把它砍掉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去选我们下一个 ，OK， 这边有一个 street， 这边呢我们先去看一下影片 ，OK， 所以摄影机是 focus 在一个马路，然后有这个轻轨的火车。OK， 然后开始看到所有的画面，所以这边呢，我们去丢看看第一个音效。我觉得可以是一般的声音，可是呢，它没有这种轻轨火车的声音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有提供第二个音效。OK， 第二个音效呢，它有一个声音是这样子。OK， 所以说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火车进来的这个时间点，或者是还没进来之前，就会有声音先进来。OK， 然后呢，因为它这个轻轨进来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可能就是要再复制再把它拉进来一遍。OK， 这边就可以把它拉到我们的 A3。然后因为它这边每一个那个钉的那个时间点，好像都是有一样的那个间断的时间，所以这边我们可能要去做一下微调。OK， 这样就好像是连在一起。OK， 这边可能再抓一个进来。然后这边呢，我的音量可以慢慢的不见 ，OK， 所以我这边做一个声音淡出的一个动作，可以拉到最下面就直接变成静音。OK， 这边我看一下这是什么，先把原本的砍掉。OK， 这是那个警察在吹口哨的声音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可能要去增加更多的音轨。OK， 我可以直接滑鼠右键 Add Track， 直接就增加，然后再把这个口哨的这个声音放在一个对的位置，看哪边比较适合。OK， 口哨或许可以先出来。OK， 用这种音效的方式呢，我就可以去塑造一个故事。OK， 我今天就是要讲说，OK， 在这次城镇发生了什么事情。OK， 所以透过你到时候，如果你这次的期中作业想要去找看看一些音效，比方说爆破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，想要让你的那个画面看起来更有震撼力。OK， 你都可以去试试看。
当然要看你要做哪一种影片啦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的交通画面有完成。最后呢，我们来做我们的森林。森林的话是 720p 25 frame per second 1280乘以720。这边选 AVI， 这边给它一个森林。OK， 然后把我们这个秋，这有点像那种秋天枫叶，然后要凋谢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选的这边有几个音效 ，OK， 都可以去丢丢看。OK， 这一个听起来有很多的风，所以可能比较不符合我要的感觉，所以我就试试看下一个。OK， 它的背景就有一些鸟叫声，这听起来好像后面有个水在流动。OK， 这个其实还算 OK， 我可以降低一点音量，或者是呢，我来听看其他的，看有没有更适合的。来看这个。OK， 所以这边有很多东西你都可以去选。然后呢，如果你要加上一些其他的鸟叫声 ，OK， 刚刚有几个好像是比较柔和的，应该是这个吧？对，这一个 ，OK， 这个就很适合这个场景。OK， 所以透过不同的音效，我们可以玩出很多不同的感觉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你们先把OK， 先把这3个都做出来，因为等一下我要教你们进阶的那个算图的方法。OK， 先把3个 sequence 先把它做出来。